去，有手了，我去！这2天大妈妈很忙，这不就墩墩的来找妹妹了，还摇起了手。有手了，我去！不知道说了啥，突然就跑了，屁股还一扭一扭的。呀，这屁股扭的。来到架子上，妈妈要来段海草舞，大脑袋准备就绪。但左脚什么也不能就位，免得尴尬。好不容易搭了上去，又掉了下来。干脆还是不做了，免得尴尬。海草舞做不了，可以做液态嘛嘛，贴着架子就能前进，各种滚翻、平移、牵引。水管怪奶爸又来嘚瑟了，妈妈开心的陪他玩。今天奶爸换了策略，开始堵管口呲水。妈妈说：“我都爬这么高，还能呲到我。”开始配合着奶爸蹦迪，藏到铁索桥，这还是能呲到。再来蹦一波。玩耍完后，妈妈洗手，又是没干净的小熊精。